里没立遗嘱，那家产怎么分呢？王先生所有遗产会按照无遗嘱者遗产条例规定来办理，死者的亲人会按照法定的先后次序承受遗产的不同份额，首先是配偶，然后才到子女。我妈已经去世很多年了。那楼上那位，哦，你指何姑娘是吗？她没有正式注册，所以没有资格了。局里，没有结婚证明书不代表没有法律地位，只要她能够证明尽了做妻子的责任，就是合法，对吗，叶律师？没错。哼，大不了跟他打官司喽。总之，他们母子别想拿到我们王家1毛钱。对了，保单那边呢？王老先生一共买了4份保险，其中1份人寿保险的受益人是你们2位王先生以外，其余所有保单的受益人都是何洁云女士。有没有搞错啊？哎，看来你们兄弟俩在你爹爹的心目中啊，还没那个女人重呢。Kevin， 那我 Daddy 手上面45%的黄庭股份，是会平分给我们兄弟俩？不好意思，应该只有40%，因为根据资料呢，王先生在上星期已经将其中5%的股份给了何洁云女士。还以为那个女人不是为了姐夫的钱呢。哎，哪有那么纯良的女人呢？可怕的是，他们母子在黄庭变成大股东，你们啊，就连站的地方都没有了。他们2个凭什么管理黄庭啊？就是啊，管理黄庭的人应该是启业啊，因为他是王家的长子。那可不一定啊。以前爹爹活着，外面的人给大哥面子；现在爹爹已经死了，很难说由谁管理了。让你管理，你有这本事吗？不是大哥就一定是老大，还得看谁比较能干。你做了什么成绩出来？哎，你兄弟俩吵什么呢？论功绩，论身份，你们俩都可以在黄庭当管理者。你们现在再吵下去啊，随时让别人有机可乘。你们看看，人家手段多高啊！骆先生，我想亲自为王先生挑棺木。没有问题，我们约个时间。谢谢你。我先走了，王太太。不送。妈，细节，你可不可以？可以。从这刻开始，全听你的。大家都知道，黄庭酒店的董事局主席王玉婷先生，也就是家父。会比较好了。大家好，我老板高先生想跟大家打个招呼。各位，我叫高峰，是皇庭酒店新任的董事局主席兼大股东。这位先生，你在胡说什么呢？这封是王老先生生前在我私人律师龙国祥的见证之下所签的同意书。他同意将他手头上40%的皇庭股份转让给我，同时委任我出任皇庭酒店董事局的主席。不可能，爹地怎么可能把股份给你啊？你一定骗回来的。是啊，可能是假的。如果你查到的话，报警抓我。我今天来是想跟大家打个招呼，并且跟各位说，皇庭酒店的债务我很快就会重组，你们可以放心。我很有信心，皇庭很快就会转亏为盈。
希望以后大家合作愉快。高先生，这么晚还没走啊？你也这么晚，郑先生，坐。谢谢。好，我想晚上酒店人比较少，就来怀念一下姐夫。我经过见到里面还亮着，还以为姐夫回来了呢。是吗？听说郑先生和王先生的关系并不是很好。哎，这棋盘是我姐夫的呀。高先生也喜欢下棋吗？偶尔会下。我看这个棋盘很特别，就留下来了。王先生还没有入土为安就动他东西，好像有点不近人情。如果你跟我姐夫没有感情，何来不近人情啊？有没有兴趣喝杯酒？好啊。高先生，你知不知道我2个外甥对你非常不满意？你是想来打交道呢，还是要我把他们赶出董事局？哎，其实呢，我一直都很关心酒店。我当然不希望它倒闭了。企业和启智都是我最疼的2个外甥，如果可以的话呢，我也希望他们能够继续管理酒店。我还是不懂你的意思。我很清楚现在酒店发生的问题。高先生虽然管理酒店的经验非常丰富，但是一定没有我们熟悉酒店的运作。所以在公在私来说呢，我也希望高先生能够和我2个外甥的关系缓和一点。如果有个中间人的话，那更好。一句话，郑先生，你是想要入董事局？郑先生在15年前被王先生赶出董事局，好像是因为你私下动用公款哦。因为你是他的小舅子，所以没有报警把事情闹大，只是把你赶出董事局算了。啊，还有，你曾经趁你姐姐病得半昏迷的时候哄她签名，将她手上的25%的股份转给你，但是后来被王老先生发现，结果你只可以拿到按遗嘱里面所写的分到5%的股份。你怎么知道这么多？接手这么大的生意，当然要做好功课了。那进董事局的事啊，郑先生，你离开皇庭之后，是不是一直都在做旅行社的生意啊？是，我广发旅行社一直都很支持皇庭的。不知道你对皇庭现在面对的问题有何高见？贷款跟找担保人呢，只能够解决燃眉之急。长远来说呢，一定是客路，除非你怕影响皇庭的声誉，不然的话，不管什么客都得收。说得对，酒店始终是门生意，最重要是赚钱。高先生，设计师送了份图过来，你看看。啊，我想在这一层加个办公室。加个办公室？是啊，有新任董事上场了嘛，给他个办公室比较好。啊，你看看这设计图，给点意见。叫我看？嗯。我这个人是很迷信的，如果壁纸和地毯用黄色系列呢，我会觉得比较舒服，做起事来也比较精神。你的意见很好，郭翔，照郑先生的意思改。OK， 我去办。你为什么穿成这样？你无名无分，别想跟我们一块去灵堂啊！太太，你怎么样？哎呀，何姑娘，你没事吧？你晕呐？不要去灵堂了，留下来休息吧。怎么会这样呢？啊，何姑娘，我也是为你好啊。看你最近睡不着，吃不下，就在你早餐里面放了颗安眠药了，让你可以留下来好好休息吗？时候就告诉我。谢谢。没看到霆嫂。
我妈已经死了很久了，你找哪个挺嫂？如果你想找王太太的话，这里只有我一个，其他的人没有资格。你们怎么可以这样？陈叔，你只不过是我爹地生前的助理，我想我们的家事不用你管。王太太，王太太，这里不欢迎你们，请你们马上离开。七爷，我来只是想见玉婷最后一面，为她戴上生前她最喜欢的戒指。戴上之后，我们马上就走。我不会让玉婷走得不安心的。不行啊，大少爷，不如让婷嫂。陈叔，我已经说了，这是王家的家事，你最好不要管。你们走啊！我叫你走啊！七姐，不要！不许你再碰我妈！七姐，你不要闹事啊！你们为了几个臭钱不让我妈来，我早就知道你没人性。说什么？说什么？我是郑先生，他的确不是好戏正在上演，想办法进来。这是爹爹的丧礼啊！爹爹，你什么时候当他爹爹了？爹爹生日你怎么为他贺寿的？不孝子！不要打！住手！不要打！不要打！不要打！真是丢脸，一点也不尊重你们的爸爸。全叔，麻烦你通知这里的负责人，叫他确保不要再让外人进来，并且叫亲友在外面稍候一下。我去办。你来这儿干什么？我是来向王先生鞠个躬的，顺便看看他传闻中3个不长进的儿子到底有多过分。哦，大家心情不